白宫国家安全发言人科比6月17日表示，美国认为有关南海碰撞的报道令人不安。科比告诉记者，一名菲律宾水手在碰撞中受伤的情况令人深感担忧。美国国务院周一谴责中国近日在南海采取的升级且不负责任的行动，并重申对菲律宾的支持。中国海警称，一艘菲律宾补给船故意且危险地接近一艘中国船只，导致轻微碰撞，但马尼拉否认了这一指控。几个月来，中菲就仁爱礁的危险演习和碰撞问题一直针锋相对。仁爱礁是位于南海马尼拉200英里专属经济区内的一个环礁。这里是知晓新闻，记得点赞和关注。